Mini Cooper Convertible MER-L Integration Performance IP BMW 42 IP BMW CC IP Bombset 82 Musway M6 V2 DSP Amplifier Sound System Upgrades 音响系统升级 Atnic Ho VIP现在来拆掉这个左边的门。集成性能 IP BMW 42二入 IP BMW 42组件系统，专为希望通过动态、高保真声音升级其原装扬声器系统的音乐爱好者而设计。拆这个左边的。IP BMW 4C 同轴系统，专为想要升级其原装扬声器系统的音乐爱好者而设计。动态、高保真声音，采用 Direct Feed 独特的4英寸、100毫米。机箱设计配有随附的安装支架。工厂接线时 ，IP BMW 4C 无需修改即可适应现代 BMW 车型。IP BMW 4C 的同轴设计是一个出色的解决方案，不提供高音扬声器分配。莫雷尔先进技术保证该套件能够产生卓越的清晰度和细节，并无缝集成到汽车音响系统中。来拆掉这个主机面板。Musway M6 V2 DSP 放大器，6通道第一类放大器，带8通道 DSP 630瓦 RMS。M6 V2 型号无疑可以被视为放大器构造的新里程碑。很难想象一个完全成熟的低类放大器在这个小外壳中工作。
具有6个程对可桥接输出，每个输出每通道105瓦 ，RMS 2 Omega。性能 IP Bump Sub 82，得益于 Marel 创新的 FC 电机拓扑结构，以及强大的铝磁铁和大型2英寸音圈，超薄8英寸200毫米低音炮可提供准确、强劲的低音。使用我们的 Direct Fit 设计 ，BMW 专用底盘和即插即用 Play 连接器可快速轻松地安装到所有带座以下低音炮的 Mini 车型中。分享，谢谢。